等下，我刚刚今天在演唱会上面，我明明说我今天即兴唱的那一首，就当做大家的秘密好了，就不要放到网上。怎么我自己在直播上面说出来了？什么粉丝？为什么？最怕歌手突然的自爆。这一周是我的生日周，大家是不是应该要在公屏上面给我打上生日快乐嘞？生日快乐！生日快乐 ！Oh no， 跳 app 了，快来啊，来个人呐，救救我呀！我知道为什么了，因为我手机很烫，要么我现在带着2个手机一起去我们的冰箱，你等我一下，你们看看你们将要进去哪里呢？我们的冰箱你们待在里面，哎呀，然后我也关在里面吧，我也挺热。来关门，我只能这样子帮我的手机降温，不然的话等下又要关掉了。但是这样其实很浪费电源，所以在10秒钟我们出来。此时必须唱一首，仿佛我们的爱已来到冰河时代，冰雪慢慢覆盖，积成了一片苍白。来了，出来！我们开个直播，困难重重。哎呀，我现在突然心里面不断的觉得心中有愧，我觉得我今天的直播好无聊，怎么办？我要怎么样来给你们一点生活价值？弹钢琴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这里有钢琴？来吧，兄弟们！弹什么嘞？哦，我今天即兴唱了一首。啊，不对，等下，我刚刚今天在演唱会上面，我明明说我今天即兴唱的那一首，就当做大家的秘密好了，就不要放到網上。怎麼我自己在直播上面說出來了？全知得㗎啦，咁仲唔係和嘅咪咪？呢個真係即興嚟，呢個真係今日，你之後嗰啲唔好叫我唱。什麼粉絲？為什麼？最怕空氣突然安靜，最怕歌手突然的自爆，最怕后天我在演唱会上再也唱不了。算了，想倒流时间，想又回到你的身边啊 I'm missing you。 我如果可以倒流时间，我就不要告诉大家我今天在演唱会上面即兴多唱了一首歌，但是我既然说出来了，那就唱吧。我们之间的距离好像忽远又忽近，你明明不在我身边，我却觉得很近。